always do, mainly you. 这个跟我合作过的，这怎么看？还有其他选择呢？易烊千玺、韩哥，这几年前合作的，就是反正就不管是几年前，就是合作过。那我真不知道这个，成龙大哥，小精灵。平常会用自己的表情包吗？用，最近用的比较多，谢小飞的比较多一些。天才，天才，天才。